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，阿们。愿天父的慈爱、基督的圣宠、圣神的恩赐与你们同在。愿你的心灵同在。大家早安。早安。在今天的读经，以赛亚也预言说，黎巴嫩将来变成果园，从果园以后呢变成果林。那为什么是变果园果林？那以色列那个黎巴嫩是黄土吗？没有什么树木吗？在旧约我们知道，在黎巴嫩有很多很多的像那个柏树了这些的，在盖圣殿的时候他们用黎巴嫩那边的树木。但是今天我们所听到的说，黎巴嫩不只是这些树木，但是变成是果园，带给人一些的养分。以后以赛亚继续跟我们讲说，聋子到了时候，聋子将听见，盲人就会看见。那这些的预言在耶稣时代，耶稣的传教工作的时候就应验了。现在我们大家人最准备我们的心，参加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。我向全能的天主和各位教友，承认我自言行为上的过失，我罪，我的重罪，为此恳请终身童贞圣母玛利亚、天使圣人和你们各位教友为我祈求上主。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，赦免我们的罪，使我们得到永生。Amen。 上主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，基督求你垂怜，基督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，上主求你垂怜。请大家祈祷。天主，求你大显神能，降临人间，使我们仰赖你的保护，脱免犯罪的种种危险，并助佑我们获得救赎的宏恩。以上所求是靠你的子，我们的主天主耶稣基督，他和你及圣神永生永望。阿们。攻读以赛亚先知书。上主天主这样说，在过些时候，黎巴嫩将变成果园，果园将被视为果林。到那一天，聋子将听到书上的话，盲人的眼睛将在黑暗中看得见，弱小的人将在上主内再得欢乐，贫困的人将因以色列的圣者而喜悦，因为暴虐的人已经绝迹，轻蔑的人已经灭亡，一切思念邪恶的人已经铲除，就是那些使人在诉讼上失败，在城门口布置罗网，陷害法官，用假理由屈枉一人的人。因此，拯救亚巴郎的天主，论雅各的家这样说：雅各今后不再惭愧，他的面貌不再失色，因为人们看见了我亲手在他们中间所做的事，必称颂我的名为圣，必称颂雅各的圣者为圣，必敬畏以色列的天主。心内迷乱的人将要获得知识，说怨言的人必学得教训。上主的圣言
感谢天主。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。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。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，我还畏惧何人？上主是我生命的保障，我尚害怕何人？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。我只向上主请求一事，愿我一生一世住在上主的殿里，凝视上主的美善，参拜上主的圣殿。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。我深信在这人世间必能见到上主的美善。你要鼓起勇气期待上主，你要振作精神等候上主。上主是我的光明，我的救援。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愿苍天配降甘霖，自云端降下正义。愿大地裂开，产生救世主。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愿主与你们同在，与你的心灵同在。恭读圣马窦福音。主愿光荣归于你。那时候，有两个瞎子跟着耶稣，喊说：“大卫之子，可怜我们吧！”他来到家里，瞎子们便走到他跟前。耶稣对他们说：你们信我能做这事吗？他们对他说：主啊，是的。于是耶稣抹他们的眼，说：照你们的信德，给你们成就吧。他们的眼睛便看见了。耶稣严厉警戒他们说：你们小心，不要让人知道。但他们出去就把他的名声传遍了那一带。上主的圣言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大家平安。神父平安。我想瞎子到处都有，在我们家乡有一个人，大概是我的年龄，他也是瞎子。但是呢，虽然是瞎子，他有特别的才能，他会唱歌，他会弹吉他，他也会弹电子琴。遇到人，虽然是很久很久没有遇到，但是你一喊他的名字，他就知道你是谁。他后来也结婚了，他的太太也是瞎子，两个人他们就一起住，就他们两个人而已。所以在我们的想象中，两个瞎子一起生活，他们的家应该是会怎么样呢？可能我们真的是没办法想象。但是他们的家是非常的整齐，要问他们说有人来帮助他们整理吗？他们说不是，他们自己整理的，所有的东西是知道要放在哪里，不可以乱丢。因为两个人都知道了，如果我要一个刀子，我就要跑到那边，大的是在左边，小的是在右边，更小的在哪里，他们都知道。所以他们家是非常非常的整齐，他们自己煮饭什么的都是自己来的。那他们两个人一起生活，就是说他们两个可以彼此鼓励，
彼此面对整个的人生的挑战。在今天的福音，我们所听到的是有两个瞎子，他们一起过生活。那这个应该说他们也是一样的，他们要彼此鼓励，彼此要面对人生的挑战。那这个让我们想起在耶利哥，耶稣经过耶利哥的时候，也有两个瞎子。那这瞎子跟今天我们所听到的他们所喊的话也是一样的，大卫之子，可怜我们吧，大卫之子，可怜我们吧。那这个大卫之子是为犹太人，或是在耶稣时代的时候，就是指墨西亚，大卫后裔的墨西亚。所以虽然他们是眼睛是看不见，但是他们知道在他们面前的那一位就是墨西亚，就是先知们所预言的要来拯救人的那一位。那耶稣听到了，在路上他也没有回应他们，但是他们这两个不放弃，耶稣回家，他们也从后面跟着耶稣来到家里。到了家的时候，耶稣没有马上给他们治好，没有马上治好他们的眼睛，但是耶稣先问他们，你们相信我可以做这件事吗？我能做吗？他们就说，是，我们相信。那耶稣就说，按照你们所相信的给你们成就吧。所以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是耶稣可以行奇迹，但是这个奇迹需要一个条件，需要信德，需要相信。那我们相信，那事情就可以发生的。那如果这两个瞎子说，我们不知道你，或是我们不相信你可以行这件事的事情，可能真的是不会发生的，可能耶稣真的是无法行这样的奇迹。所以一个条件，我们人也需要对耶稣基督的能力有足够的信德。好，那在我们的每天的生活里，可能我们真的是需要耶稣的手来摸摸我们的眼睛，可能我们能够看到，但是我们的心眼也需要耶稣的手来碰触我们。我们可能是遇到了什么事情让我们的心神被蒙蔽了，我们就看不到，好像我们走的是在黑暗中行走。我们需要耶稣基督光明之子来帮助我们，打开我们的心目，使我们让我们看到，尤其的是看到是什么，看到真理。我们祈求耶稣基督伸出他的手。现在让我们把我们今天的祈祷的意向奉献于天主。天主，我们把今天的全部生命奉献给你，请你指导我们的思想和言行，使一切都增加你的光荣，帮助福音的传播。主，愿你以圣宠充满我们的心灵，使我们今天的举止皆以你的旨意为准绳。求你帮助我们全心全灵全意全力效爱你。我们决意把个人今天的一切苦乐成败奉献给你，并愿把世界各地所举行的弥撒呈现给你，为光荣你的圣名，并为拯救世人。天主，请以你的宠爱沐浴我们的身心，也求你施恩于我们的父母家人亲友，施恩于教会首长国家领袖及各级政府官员，使他们依照你的旨意为众人服务。全能永生的天主，求你配赐我们圣神的恩宠，求你把分时期恩的安慰者圣神求赐我们敬畏及孝爱之神。阿们。
求赐我们聪明及刚毅之神。阿们。求赐我们超见及明达之神。阿们。求赐我们最高的上智之神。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。阿们。请大家祈祷。天主，求你使一切信仰你的人卷起成见，扫除障碍，使基督的信仰在各处蓬勃发展。求你使一切基督徒走向同一步伐，并使尚未蒙受福音的广大人民获得你的真理及生命。我们把一切伤心人的意愿和希望交托在你手中，并奉主耶稣基督的名为他们祈求。我们的天父，愿你的名受显扬，愿你的国来临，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，如同在天上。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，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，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。不要让我们陷于诱惑，但救我们免于凶恶。阿们。愿主与你们同在。愿全能的天主、圣父、圣子及圣神降福你们。Amen。 我们今天早上的圣道礼仪礼程，你们去传报福音吧。感谢天主。